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波叔嘅生平。今日我哋将会介绍梁醒波喺1956年至1957年嘅演艺作品。梁醒波1956年作品包括有《昆仑奴夜渡红绡》1956年。饰演昆仑奴杨八妹招亲，1956年饰演招赞；夜夜念奴娇，1956年饰演任文波桃花女斗法，1956年饰演周公麻婆沉昂女，1956年星周艳迹，1956年饰演狐狸天之娇女，1956年饰演雇主尖仲孙九子登科十状元，1956年小冤家，1956年饰演梁慕才花好月圆，1956年饰演县官胡桃呆老拜寿，1956年饰演刘阿茂。满堂吉庆，1956年饰演张天华哑鬼还魂，1956年饰演张老五高君宝私探刑房，1956年饰演赵康仁。铁嘴鸡，1956年饰演朱文斌富娇娇女，1956年饰演高宁梁醒波在1957年的作品就有十五贯，1957年饰演固执金银珠宝到门来，1957年饰演林珠虎凤恩年，1957年饰演余合云半世老婆奴，1957年饰演杨万石铁嘴鸡水鬼星城王，1957年饰演朱文斌富对错亲家，1957年饰演梁邦船工验史上集，1957年饰演傻仆唐伯虎点秋香，1957年饰演米田共及华文八尾戏状元，1957年王飞虎反五关，1957年饰演就王关公千里送嫂，1957年饰演张飞牡丹花发状元红，1957年饰演李来忠如抢剑，1957年饰演黄辽苏后解红罗天齐子会武上集，1957年饰演汉宣王财星高照，1957年饰演马崇贤彩凤引金龙，1957年饰演马明德司马相如，1957年饰演卓王孙呆老遇鬼，1957年饰演呆老献仙女戏魔王，1957年饰演皇帝富贵花开艳阳红，1957年饰演汪经理汪用心甜者儿，1957年饰演孙企远王老虎抢亲，1957年饰演黄老虎插错美人头，1957年饰演六判官呆老添丁，1957年饰演刘阿茂苏后解红罗天齐子会武下集大结局，1957年饰演汉宣王宝善元，1957年饰演梅之府猪八戒招亲，1957年饰演天蓬元帅还君明珠双泪垂，1957年薛仁贵三戏柳金花，1957年饰演黄茂生人心薄人心，1957年饰演冯正波。各位，关于波叔的生平事迹和他的演艺作品，我们今日就讲到这里。下一集我们会继续讲述波叔的生平和他的作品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不要错过啊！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这条片，就请大家俾个 like 我哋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同埋记得揿埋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